Why you always in the mood? Messing around like I'm brand new. Baby, I ain't playing by your rules. Why you always in the mood? Yeah. Huh? 你能别磨蹭吗？ 徐琪，这年纪不适合装可爱。你也是。怎么了？我在外面等你。全是套路。哎，你好，可以把宋烟的微信给我吗？谢谢。别说是我给你的。站住！什么？门口有个女生找你。哦，我请你吃饭。 说的不值，那你请我吃饭。一会儿，喝杯茶也可以。我为什么请你喝茶？昨天我提供场地让你们救人，你们救一负责人不应该感谢一下？行，也是祖宗。杨烨，都看了，下次再把我电话给你。人家你微信不通过就行了。一会儿。